这个刘斌和他徒弟贺伟加上这个大哥，这仨人不是坐上了这个南回线的客车吗？就溜溜达达就往南回线去了。开了将近3个小时的时候，还没进南回县的县城里呢，就在这个县郊这个位置，这个大哥就让司机停下车，他们就下车了。他跟这俩人说，我家就住在附近。下车一个是一个什么地方呢？是一个南回县的郊外那么一个地方，一片空旷的这个大地哦，就是种玉米、种黄豆那种大地。然后下车之后呢，不远有一个公共厕所啊。然后这个大哥就说：“你俩在这等一会儿，哎呀，我这一溜道憋得够呛，我去方便一下啊。”他俩就在外面等了，他就跑进那个厕所里去了。跑进厕所里去之后，这个厕所这个大哥是非常熟悉这个地方哦，进了厕所也直接就奔厕所后面那个通风的那个窗户过去了，翻进窗户，胡同就跳出去了，就准备从后面跑。结果他这一跳到地下的时候，呼通一声呢，声音挺大，就被这个外面这个刘斌给听见了。那刘斌常年在江湖上行骗，那脑袋反应特别快，他一听见这个声音，心里一下子就明白不好，这小子想跑啊！虽然他不知道他这小子为什么要跑，但他肯定想跑，从后面跳下去了。他拽着这个他徒弟贺伟就绕到这个公共厕所后面去了。刚绕到后面，这个大哥刚一跳下去之后，缓了一下，站起来，正准备跑呢，他俩一下把这个大哥堵住了。这刘斌一看，怎么的，大哥你这是要跑啊？这时候这个大哥呢就跟他俩说了，你俩呢今天消停的放我走。哦，你俩该回沈阳回沈阳，咱们就各不相欠，各走各的路。你俩个金根要想跟我支吧，肯定没有你俩的好。他一说这话，这刘斌一看，这大哥明显就不想买这个奖啊。这时候他那徒弟贺伟也不装傻子了，直接就跟他喊话了啊！你敢跑，把俩忽悠到南回县来，你就想这么就跑了啊！今天你要不给个说法，他妈没你好果子吃啊！这大哥就说了，你俩也不打听我是谁。这两伙人呢，这仨人讲几句呢就动手了。结果没想到这一动手不要紧，3下5除2，这大哥就把这刘斌和贺伟给撂倒了。不但撂倒了，这大哥用一只脚还踩在这个刘斌的脸上，就跟他说了，我今天明告诉你，我就是为了让你俩给我买张车票回南回县啊！就你俩那个小手段还想来骗我呢？你也不打听啊！我江大勇在南回县是什么人？这时候咱们就交代一下这个大哥，这个大哥叫江大勇，是南回县曾经社会上一个风云人物啊。那在南回县当时疯狂的时候，那也是东面跺跺脚，西面都得掺2下的人哦，在社会上也非常有号。但后期因为他跟别人打架出手重了，把别人给打伤了，被判了8年，在沈阳监狱服的刑。就这件事发生的时候，他刚从监狱里出来2天。这种混社会的人吧，从监狱里一出来，面对外面的花花世界，他里面憋了8年了，他就把持不住了。他在监狱里干活攒了300块钱，然后出来之后就急不住，就去找了个小酒馆喝了点酒，晚上又按了个摩，把这300块钱就花了。花了第2天他就琢磨他怎么回家呀？怎么回家呀？恰巧在汽车站溜达的时候，寻思找个什么回头车，坐个便宜车回去。哎，恰巧在汽车站溜达的时候，就看见这个刘斌和贺伟搁那用易拉罐搁那行骗呢。他在监狱里待这几年，听好几个狱友说的，现在外面有一个骗术，用易拉罐骗中奖那种骗术。他这一看，这不就是这2个人不就是这种骗子吗？这是骗人的吗？哎，他灵机一动，说我不如把这2个骗子骗一下，让他俩给我买个车票回家得了。这就出现了开头那一幕，他把这2个骗子给忽悠的，帮他买了一张车票。虽然钱不多，10多块钱，但是当时江大勇真掏不出来这10多块钱，他掏不出来钱，他就买不了车票回家呀。他就把这2个骗子给忽悠来了。忽悠完了之后，这个俩骗子到最后，结果还被江大勇给打了一顿。这个江大勇正踩着刘斌搁那个喊号的时候呢，这时候也巧从旁边路上路过了一辆警车，这个警车是当地一个派出所，这个所长带领了4名这个民警到乡下去处理一件案子，刚处理完往回赶的时候，正好让他赶上了。远远的就看着几个人好像正在打架，这所长把车一停，说去看看怎么回事，稀里糊涂跑过去4个警察家，这所长5个警察一下把这3人就围上了，就问咋回事。你一开始这几个人也不敢说实话，诈骗之类的事啊，哎不说，这所长一看把他都带回所里，咔咔都铐上了，带回所里之后，有一个警察就认出来这个江大勇了。江大勇呢在南回县是个名人，然后一看这不江大勇吗？你这是出来了。江大勇是出来了，然后就开始审吧。审一开始刘斌不承认，但最后这个贺伟就是他的徒弟年轻扛不住了，就把所有事都交代了，包括他们之前诈骗成功的几个案子都给交代了。交代完就交代今天在沈阳诈骗这个事儿。
这警察又问江大勇，那你是咋回事？你为什么要说要买他这个奖啊？江大勇就说我们没钱了，我一看这俩骗了个沈阳诈骗的，我先把他俩忽悠忽悠，帮我买张车票，他妈给我拉回来得了。这警察一听这个事儿，给乐的都不行了。最后这个案子是怎么结束的呢？就是这个江大勇吧，他不属于诈骗，因为属于民事上，因为就10来块钱的事儿啊。这江大勇啥事儿没有就给放了。然后这个刘斌和贺伟通过调查取证，加上之前诈骗那些案子，一共成功诈骗了1万多块钱，最后让那个沈阳的警方来把这俩人给带走了，最后应该听说还给判了好几年哦。这个事情就是非常有意思啊，非常有意思。这是一个警察的朋友给我提供的这个素材啊，谢谢大家收看。